给我瞄准了打。他是泰国拳坛最硬的男人，扬言打中国人从不防守的佩查差。不过，当他遇到咏春拳第23代弟子魏子钦时，这一场比赛会是怎样的结局呢？我太难了。我们注意看视频当中正在出场的拳手，就是号称泰国有史以来最硬的男人。他的身体硬度据说比波球、比罗唐还要硬，他就是佩查差。上战绩到目前为止85胜26负，他输过赢过，但是观众朋友们，他就是从来没有被 KO 过，也从未被击倒过。他的人生座右铭就是：只要我不躺下睡觉，没有任何一个人能把我放倒，就是这么狂。而这一次他就更狂了，因为他听说他今天的对手是一位年轻的中国小将，而眼前的这个瘦小伙便是佩查差今晚的对手，来自我们中国的咏春拳第23代传人魏子钦。这个小伙将咏春拳带到了现代搏击擂台，而且目前为止生涯战绩26胜3负。可以说，魏子钦这个小伙的出现打了很多瞧不起，并且质疑我们中国传统武术不能打的人的脸。好，闲话少说，我们比赛开始。泰国的佩查差刚开局就吃到2拳，但看起来的确是硬度相当不错。这个佩查差呢，他日常的训练也相当变态。别人训练都是打沙包、打沙袋或者打木桩子，而他的训练就是被别人打。没错，站着不动一动不动，让不同的人来打他。为的就是提升自己的抗击打能力，甚至还会用这个粗盐来搓洗自己的身体和皮肤，以提升自己的皮肤硬度。魏子钦相当灵活，连打带闪，让这个佩查差呢是看得见而摸不着。好，顶膝有命中。好，击倒了。第一回合我们看，哇，这一下击倒也打破了佩查差呢以往的一个从未被击倒过的记录。魏子钦明显想要乘胜追击。连续的补刀，哦，这连串连打11拳的，但泰国最硬的男人果然不是浪得虚名，对方这个恢复能力和抗击打能力的确是够变态。在这么一连串的猛攻之下呢，还能站得住。哇，魏子钦的身法和步伐相当的灵活。好漂亮，又是一个上勾顶膝。佩查差有点上头了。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他真的是完全不做防守。好，一回合比赛结束。这个佩查差现在此时此刻应该是相当的愤怒，因为魏子钦打破了他从未被击倒过的记录。我们注意看，在第一回合，魏子钦的招式都打得非常的实，你看，但是他的眼神并没有产生涣散，只不过呢是被魏子钦拳法的冲击力给打倒了。好，现在双方的比赛来到第2个回合，很好辨认橘色短裤的瘦小伙，中国咏春拳第23代传人魏子钦，而黑色裤衩便是泰国最硬的男人佩查差。第2回合的佩查差明显是着急了，所以魏子钦是穷追猛打，穷追不舍。哎呦，但注意看他的右眼，哇，已经开口了。这个口子会随着比赛的深入呢越开越大，
这也是佩查柴职业生涯有史以来呀第一次被打出血。李子钦还是要动起来，不要和对方呢站在一块打。如果硬碰硬的话，我觉得我们这边还是吃亏的啊。第二回合时间已经过半，在这一回合，佩查柴呢就像一头发疯的野牛啊，已经是完全不做防守了。因为他之前也说了，他说防守一下就是孙子。要小心，不要被对方爆杆拳打得太多啊！爆杆拳如果说被打太多的话，容易被打定住。魏子钦开始尝试用一些顶手、砸手来扩大对方的伤口。因为咏春拳啊，它是一个招式小、速度快、攻防兼备的这么一个拳法。说句实话啊，杀伤力的话，并不是特别的顶级。但咏春拳厉害就厉害在啊，它的打击密度啊，它的出拳频率比较高。我们出5拳，对方能出1拳就好不错了。我估计现在让佩查柴的亲生母亲来看到他儿子的模样啊，估计也认不出来了。2只眼睛被打得眯成了一条缝。好，第二回合比赛结束。哇，这个家伙可真是言出必行啊！说不防守，还真就不防守。哎，注意看魏子钦，哎呦，皱着眉头，应该是在抱怨着什么？他应该是在说呀，这个家伙怎么这么抗打啊？就像是一个人形的木桩子啊，根本打不坏。在比赛的前2个回合，毋庸置疑，魏子钦已经是顺利拿下。但是接下来还有最后1个回合，比赛还没结束，还没有到最后1刻为止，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的。好，费特，最后1个回合，比赛继续。魏子钦呢，他的身高比对方高了很多啊，居高临下，所以说打得很舒服。我们能够得到对手，而对方啊很难够得到我们。这一回合，佩查柴依旧是相当勇猛，依旧是横冲直撞，完全不做防守。如果说是其他选手受伤这么严重的情况下，裁判早就终止比赛了，但他是佩查柴。他的抗击打能力在整个拳击界啊相当出名了，所以说裁判呢也是没有叫停比赛。第3回合最后的1分半。这个伤况太严重了，但是他呢还有体能啊，还在往前冲。所以此时此刻，这个泰国选手佩查柴他唯一能赢的途径，那就是 KO 掉魏子钦，因为在分数上双方差的实在是太悬殊了。有可能魏子钦的有效打击数是对方的3倍都不止。即便看不懂拳击、不懂规则的，我相信也能看得出来。好，连续的扫踢，魏子钦开始尝试砍腿了。其实早就该砍腿了，如果砍得早一点，限制对方的移动能力，恐怕这个比赛啊早就结束了。我强烈建议让这个佩查柴啊和我们中国的著名少林武僧一龙大师打上一场，2个人对着打啊，谁也别防守，看一下谁更抗揍。
我相信这个比赛啊，绝对会票房极高啊！好，比赛结束，这场中国咏春拳对战泰拳的对决，比赛结果我相信没什么悬念啊，最终的话没有问题，恭喜魏子钦。但当然，这个瞧不起我们中国武术，瞧不起中国人的配茶差呀。虽然说他很狂，但是他的抗击打能力啊，的确是令人感到敬佩。好，比赛到此结束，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掌声漂亮！哦，漂亮！哇！直接击倒了，好手！又一次被击倒。中国坦克邱建良又一次刷新纪录，横跨3个级别挑战西班牙巨人伊萨查迪。强大的实力再加上无敌的拳商，揍得对手连滚带爬。这场比赛红方2014年 WRF 65公斤级洲际金腰带，14年、15年泰国 S1 世界级金腰带，16年 WRF 67公斤级世界功夫王者，2017年 GOH 羽量级初代世界级金腰带，目前世界排名第1。有请邱建良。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中国坦克邱建良横跨3个级别挑战西班牙巨人伊萨查迪的精彩对局。没错，这场比赛邱建良啊又来挑战自己的极限，又来刷新自己的记录了。而且这一次还直接横跨3个级别挑战西班牙巨人。邱建良这真是既有实力又有胆量。但其实邱建良原定的对手呢，还真不是伊萨查迪，是一个来自罗马尼亚的塞德里克啊。但是对方啊，因为一些特殊的原因，没有办法来我们中国参赛。邱建良干脆就一不做二不休，挑战自我，横跨3个级别挑战眼前的选手西班牙的伊萨查迪。好，对方的身高和臂展都相当的惊人，身高1.85米，臂展1.86米，职业战绩27胜当中有25次 KO 对手。他的终结能力啊，相当恐怖。一上来就是低扫对手的重心。邱建良这个反应能力啊，和他的这个进攻实力是不用质疑的。对，邱建良我们非常熟悉，在场上呢是拳商非常高的一位选手。对，尤其是他在场上灵活的步伐，还有线路的转变，让很多的对手啊真是非常的头疼。再加上现在他总是喜欢去挑战自己原本不在的这个级别啊。是，有一句话叫山高人为峰，可能现在站在世界第1的状态上来说，邱建良最大对手是谁呢？就是自己了。对，我们看这个伊萨查迪呢，无论是在身高上还是在臂展上啊，这的确肉眼可见啊，高了邱建良太多了。对方的进攻范围相当的远，尤其是我们看对方的2条大长腿，哇，非常的长。但是话说回来呢，邱建良的腿法好像真没服过谁啊！27胜当互相抡拳，25次 KO。对，刚才实际上查迪是想要去摔邱建良，对，但是要摔邱建良可不容易啊，那可是。现场的观众又响起了热情的为邱建良加油的声音。漂亮。因为其实刚才跟大家介绍的是伊萨查迪 KO 率不是很高，是极高。对，27胜当中25次都是 KO。然后看伊萨查迪每一拳，为什么他总是倒在地上？因为他每一拳都是把自己身体中心抡出去的这种拳。的确，这个伊萨查迪啊，他的确身高够高，力量也够足，但是有一点他重心是相当不稳了，这是个子高的选手共有的一个缺点。好，现在对方是有点晕，好，后手打中了，转身后摆，连续的大力摆拳。伊萨查迪有点招架不太住，飞膝，这一连串的凶猛进攻，哇，这一下直接扔出擂台。对，这个。因为这个伊萨查迪啊，看到对手进攻很猛，所以主动选择去缠抱。对，邱建良直接把他一个带摔出去。双方可以说一个先犯规在先，然后另外一个以犯规来报复。这个属于这个以牙还牙、以眼还眼的这样一个状态。好，第一回合比赛结束。虽然说邱建良今天啊是横跨3个级别挑战的对手，但是从局面上来看，我是丝毫感觉不到对方有任何优势，只是看起来在身形上是有优势，但真打起来的时候啊，差了3个级别，邱建良打对方啊，依然像打玩具一样。好，第2回合开始了。对于邱建良来说，其实这场比赛的备战呢，后手漂亮，转
哇，邱建良的这个转身的回旋踢啊，是非常的炫酷。对，这个比赛其实看起来是非常赏心悦目的。一个呢，我们看到的伊萨，他是一个进攻火力非常足的。对，我们可以用。这边刚才袭击。邱建良这边主动选择缠道，应该是，被对手打得有些晕了。对，果然这场比赛横跨3个级别呀，还是不能够太过于轻敌。刚刚邱建良吃到了对方一个非常凶残的飞膝，现在的话是用自己灵活的步伐来拖延一下时间，从而来缓解一下自己的眩晕呐。能感觉到啊，状态是有点晕的。什么时候邱建良开始主动反击啊，说明他已经是缓冲完毕。裁判提醒不要缠抱，邱建良也要打得更警醒一些。对手刚才顶膝啊，威胁很大。漂亮！直接踢到了对手的支撑脚。但是对于邱建良来说，现在呢，在场上我们看到应对的方式还是非常的科学的。转身后漂亮！伊萨还说不是被踢倒的啊，是脚下滑倒的，在纸地上。好，对于邱建良刚刚这一下神龙摆尾的读秒，伊萨查迪表示说呢，有点不服。他的意思是说呀，地板上有水，他一不小心自己滑倒的啊。好，你看他身体很诚实，像一块磁铁一样啊，啪的一下就吸住了邱建良。这说明伊萨查迪现在他有点发晕。身位的变化，好的，扣白。转身，两个人打得太漂亮了。邱建良今天是遇到了一个火力很猛的选手，所以他也把自己的火力完全发挥出来。哇！我们夸赞过对方的双腿够长，但是长归长啊，观众朋友们，这也不经踢啊，越长越不经踢。好，我们看伊萨查迪还是通过搂抱来缓解邱建良的一个进攻节奏，裁判对他进行了警告。第2回合还有最后的10秒钟啊，还是现场观看上都是非常有视觉冲击力的。裁判再次提醒伊萨不要缠抱。两人换正灯。对，说实话，这个残暴他已经是吃了好几次亏了。对，被邱建良带摔出过擂台一次。好，观众朋友们，第2回合比赛结束。邱建良今天的表现，观众朋友们，我只能用无敌2个字来形容了。要知道今天双方可差了3个级别，邱建良依旧是能够横推碾压对手。没办法了，因为在同级别啊，羽量级别，邱建良已经是没有对手可打了，也没人敢和他打。但这场比赛就不一样了，伊萨查迪听说呀，邱建良是世界排名第1啊，心想这捡漏的机会不来了吗？我大你3个级别，无论怎么打，都可能打赢啊。但现在事与愿违啊，他接邱建良的比赛啊，是他这辈子做过最错误的一个决定。邱建良直接扫中断对手连续的左右摆拳，防守报价非常的稳健。高扫，刚才是连续中扫之后啊，来欺骗一下对手，直接换了高扫。但是伊萨的防守也是很严谨。是，我们看邱建良呢，在场上的在进攻的时候呢，有很多的这种动作，包括眼神去迷惑对方。伊萨呢抱怨几句，但是你去缠抱对手，对手来打你，那有什么办法呢？是。裁判又提醒第2次，不要缠抱。后手，高扫，将擦过，漂亮！别人都是左右摆拳，到了邱建良这儿，观众朋友们变成了左右摆腿，左右开弓。好，把伊萨堵在角落，疯狂的打击对方的身体。好，飞膝，打开防守。伊萨有些晕了。哇，伊萨还没有从这个神圈出来。所以说，你也不用觉得伊萨狼狈，因为他面对的是谁呢？是世界第1邱建良。对，尽管邱建良不在自己熟悉的这个体重级别，但是依旧打得非常的有霸气。刚才上勾打中，伊萨眼神一度有所涣散。是。右扫自蹬腿，在倒地之前被对手又挨了一拳。是。你看这扫了之后有点已经站不起来了。对。直接击倒了，是一个前手的平勾。我们看脚下已经发软了。不得不讲，观众朋友们，这个伊萨呢还是相当的顽强，他知道自己啊100%会输，但是他不想输得太难看啊，宁可呢点数判定输，也不想被 KO。
王龙猛攻，连续的前伊萨要反击，否则裁判会叫停比赛的。现场的观众朋友已经沸腾好了。手！伊萨这个顽强的支撑能力啊！再来踢支撑腿，后手！又一次被击倒。裁判觉得这是被推倒的，所以没有读秒。是，但是伊萨你看起来就是因为他的这个前腿啊，被连续的这个击打之后，显得非常的难以支撑。好的，观众朋友们，这场比赛终于结束，邱建良横跨3个级别和西班牙的巨人啊，这个对轰了3个回合，双方打的都很精彩。原本伊萨查迪想捡个漏啊，想踩着邱建良上位，但是没有想到，反倒是成为了邱建良的垫脚石。好，最终结果没有悬念，让我们恭喜邱建良获得比赛的胜利。对这场比赛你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比赛结果，红方胜，邱建良获胜。当视频中的美国大力士被击倒那一刻，观众惊讶的并不是他的脖颈被打断，也不是他被担架抬走抢救，而惊讶的是击倒他的人竟然是一个身高2.23米的中国巨人。如此庞大的身躯让全场的所有老外都为之惊叹，他们甚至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完全不敢相信中国人竟然能有如此大的身躯，如此强大的实力。他是中国有史以来体型最庞大的拳击手，身高2.23米的他就像一座人形大山，甚至要比韩国巨人崔洪万和中国炸弹张志磊还要更胜一筹。我们别看他5大3粗，但他却精通中国武术、散打以及跆拳道等一系列格斗术，任何对手在他的面前都显得无比渺小，当然在他的重拳面前也都显得不堪一击。他就是江湖人送外号泰山的董建军，一个让拳王泰森都谈之色变的中国巨人。我们来看董建军今天的第一个对手，名叫兰斯，他是一个美国大力士。他的身高并不是特别高，但是他的体重来到了390多斤，将近400斤。按道理来讲，他应该也是一个壮硕的猛男，但是站在董建军的面前，却把他显得无比的渺小，甚至好像未成年的小孩。中国巨人对战美国大力士，看一下到底是谁能够先把对手给 KO 了呢？ Getting your Memorial Day weekend going with us, Taishan and the Black Trunks, Lance Gouch out of Hannibal, Missouri. First time on TV, he is 5-8 with 2 draws, 3 KOs in his career. 美国大力士怎么上来就想摔董建军呢？对方思路明确。他知道在外围上的话，自己肯定是吃亏的啊，所以说干脆打一些脏拳。什么是脏拳？观众朋友们，就是说呢，贴到对方的身上啊，然后用各种角度来蹭拳。这是不讲武德的啊，也是不被拳迷粉丝所认可的。但他呢也是没办法。That impressive physique on his journeyman opponent. He's facing another journeyman, a part-time fighter, as you noted, but Gouch is not a guy who lacks for any confidence. And I've actually seen 董建军啊，居高临下，打得非常的舒服。但这个兰斯还别说啊，很胖，但也很灵活。Deceptively quick, I would say. Yeah, he doesn't lack confidence. Fight fans, you can now score each round tonight alive.Just go to Throwdown/Golden Boy Live to score the fights. 下潜摇闪的把戏他已经用了好多次了啊，但是随着次数的增多，董建军肯定会刻意啊去打一些勾拳。Gouch, a real likable, kind of affable personality. In this morning's fighter meeting, said he was not impressed with the Giant. 没错，董建军开始打勾拳了。董建军呢，这个洞察的能力啊和拳商还是比较高的，学习过传统武术。散打啊，包括空手道。Gouch is a wrestling coach at Hannibal LaGrange University. Played in that area. He's just a small-town kid. Didn't really care much for California or Las Vegas. Or Las Vegas. He did fight Deontay. 而且董建军呢，他曾经还练习过篮球啊，他本应该是一个篮球运动员，但是他发现啊，自己对这个传统武术啊和这种搏击啊更感兴趣。Local fights and club fighting. And he's coming off some inactivity. He actually broke his leg in a sim football game, so he sat out about a year. Taishan mentioned it. 大家伙不用质疑比赛的真实性啊，因为比赛的举办地点是在美国，所以说老美让着我们观众朋友们那是不可能的啊。Last March was his first fight. 前手把控距离，哦，后手倒了。
倒了，比赛结束，裁判1秒都没有犹豫。这是一个经验老道的裁判啊，通过他的观察，一瞬之间啊做出了决定，终止比赛。好，我们注意看这哥们儿啊，这哥们儿的胳膊上还纹了2个字啊，哥们儿。哎呦，看来他对我们中国的文化还挺了解啊。好，精彩回放看一下，后手哇，一拳打倒，这是一个后手拳，非常的精准。好，我们看脖子断了，人也上了担架，估计是要送去抢救了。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董建军的第2个对手托米华盛顿啊，我们看这个家伙长得像一头大猩猩一样。上一场比赛输的是一个白人选手，而这一场比赛啊，黑人选手来了。因为美国表示说呀，白人在他们的国家并不是最能打的，而黑人啊才是打拳击最厉害的。话虽这么讲，但是当2名选手站在一块儿的时候啊，对方的身形这一块儿，他还是得输给我们。中国泰山对战美国大猩猩。泰山没了猩猩啊，还可以很好的树立在那里，而大猩猩没了泰山啊，顶多啊是个泼猴。好，比赛开始。What Tyshawn did show in his opening bout was a very hard left jab, but he would throw them. 我们能明显感觉到啊，这个华盛顿他要比上一个选手灵活得多。And McGirt wants him to definitely throw more of those jabs. It'll be a good weapon for him. Tyshawn from Beijing, now living in Glendale, California, is just so mad. 裁判告诉董建军啊，不可以推对手。 We're talking to Buddy McGirt in the fighter meetings, Buddy said I have to teach him everything. It's almost like a 8-year-old walking in, learning to fight for the first time. Well, because Tyshawn has no amateur background experience in boxing. Was a solid mountain. Well, and he's named after a mountain, Taishan, which he has ascended, by the way. The Taishan Mountain in China. Climbed it. He said, "That's it." 哦，对方的距离把控还相当不错。 In Glendale, California, has his wife and child here, and training with Buddy McGirt in Burbank. 一直在边缘游走。啊，但是问题还是啊，你打不进来呀，你打不进来，即便你在外围跑得再快。那你只有跑的份儿啊，你也打不到我。Size 18-foot shoe and 22-ounce gloves that were custom ordered for him. The headgear was custom ordered for him. The story goes that he went for his first physical. Doctor asked him if he had ever had a concussion. He said, "No, I've never been hit in my head." 董建军步步紧逼，盛气凌人。Tommy Washington has not fought in 6 years. The reason being he was incarcerated for 5 of those. 华盛顿只能背靠龙王。 Hopes he's learned some lessons from that. Is looking to make something of his life. Well, he still can. He's only 28 years old. 这个比赛擂台不知道是不是我视觉上的问题，我总感觉比正规的拳击比赛要小一点。也有可能是董建军长得太高了啊，站在一块儿啊，站在这里的话，把擂台啊都显得渺小了。 Yeah, that was the guy that we talked about a little bit, Valuev, who was a champion not so long ago. 哦，华盛顿有些发软的感觉了。哦，漂亮后手，后手5秒，哇吼！观众朋友们太猛了！我看一下这次读秒对方能不能挺过去。感觉啊，我感觉是够呛。好，结束比赛结束。果不其然，观众朋友们啊，这个无论是黑人还是白人都没能挺过一个回合。那么恭喜董建军。我们来看一遍精彩回放，这是一连串的打击。 最后的话呀，是一个后手的重击啊。It's round number 1. Referee Jack Reese reaches a count of 10 for your winner by KO.